在做回劲儿的基础上，然后做一遍，走。哎，注意看动作要领。好，第一个身体下沉一，哎，合手变拳，变拳原来一长着这是什么变拳？右拳心朝上，左拳心朝下，这是第一个动作。第二呢，转身发力。注意，左拳拳心朝下，右拳拳心斜朝下。所以这个肘呢，它是一个斜朝上的45度方向，穿击对方的面部，动左腿，拧腰转胯，击打对方的面部。啊，一下沉，下沉呢就合住劲儿，把这个气蓄足了以后呢，然后再开始蹬腿转腰发力。所以这个是短粗啊脆啊，这个力度，这穿肘嘛得有穿透性啊，穿透性。好，行，这个注意呢，一定要合。哎，原来我们把重心移到这个左腿了，那么所以你做的时候也要下沉一下，把它合起来，合到大前，气沉大前，然后呢再蹬腿转腰。哎，这是个对拉力哈，对拉，左拳往下，右肘往上，生成一个对拉力。哎，以腰为轴，击打对方的面部。对方如果是从后边把你抱住了的时候呢，要解脱，解脱了以后呢，然后击打对方。你譬如他搂着我的腰部，他搂着腰哈，然后啪，是不是？左手下踩，右肘击打对方的太阳穴头部。如果是对方把你胳膊搂住的时候，一捆住了以后，啪，击打对方的肋部，还是左手往下踩，右肘往上翘，击打对方的右肋。还有也可以往前摔，对方老往前一摔，也可以往后撤步锁住他，击打对方的肋部啊！你看往后撤撤步，他跑也跑不了，是不是？但你就是动作要迅速，一打对方的肋部。我们也可以走摔法，这个不打我就摔你，是吧？因为我们平时训练的时候，击打腿有伤害性，那你就可以摔对方啊。